目前专家们已经和几家造纸企业进行了接触，积极筹备这项工作，相信不久熊猫粪便纪念品就能和大家见面了。据说啊，这纪念品还会有竹子的清香味儿类。看出来了啊，下一节那看这个啊，这个河南就是要打造华夏子孙中心呢。说去年啊，河南推出了炎黄二帝山，这回呢又要弄一个华夏第一祖龙。目前这条长达21公里的巨龙已经初步现身在河南郑州新郑市的始祖山上。龙呢是钢筋混凝土结构的，龙头已成型，高29.9米，龙身高9米，宽6米，长21公里。目前建好的龙身已经有800余米，整条龙依附着始祖山的地势蜿蜒起伏，挺有气势啊。这条龙呢是一家私营公司建造的，负责人说了，按照设想，龙身上还有这个镶嵌560万片汉白玉或者是铜底镀金的龙甲啊，龙鳞甲，人们可以在这个鳞甲上刻下祝福、记忆啊、纪念这些文字。而龙的肚子里边腹的内侧要镶嵌南阳黄玉，并且分段设立叫慈孝郎、忠义郎、报国郎、英烈郎等等。当然了，在龙鳞上刻名不是带把刀就行的啊，在龙体内立碑啊都要花钱。华夏第一祖龙计划投资是3亿多，所有设想都实现，实际投资要达到40亿。新郑市宣传部表示，这是政府的招商引资项目，要有钱啊，得建设啊，土地啊、水电呐、都不成问题，政府很支持，发展前景很好。始祖山山顶是荒地，建造这条巨龙还有利于防风固沙。此外，华夏第一祖龙经过了河南省社科院及国家十几家啊策划机构论证啊，说认可了。建成之后呢，可能创造100多项吉尼斯纪录，届时这里将成为中国最大的龙文化博物馆。工程负责人很兴奋地表示，龙子龙孙都会来看的。1996年，世界上第一只克隆羊多利诞生的时候，那就轰动一时。哎呦，克隆呢？哎，最近美国科学家经过几年的实验，又培育出了世界上第一只人兽混种绵羊。它的出现引起了一番争论。美国内华达大学的这伊斯梅尔·赞加尼教授领导这个研究小组，用了7年的时间研究出了这只人兽混种绵羊。目前呢，这绵羊体内的人类细胞这个比例达到了15%，动物细胞的比例是85%。而这项研究的最终目标是在绵羊体内种出病人需要的各种可移植器官。赞加尼教授说，说目前世界上需要移植器官的人有很多，可是提供活体器官却很少。利用这种技术呢，就可以从病人的骨髓中提取出干细胞，然后注入一只绵羊的胚胎腹膜中，等这个胚胎发育成型，羊羔诞生了，人类干细胞也会通过新陈代谢系统进入绵羊所有器官的循环系统。2个月后，绵羊含有部分人类基因的肝脏、心脏和大脑就会发育健全，这个时候呢就能够回收利用了，就是以后想换脑的话，把羊脑拿来安脑里啊。如此一来，人兽混种绵羊就将成为活体工厂，为人类提供组织器官。然而不少科学家又质疑说，你这将大大增加人类传染动物病毒的风险，那口蹄疫什么的啊。还有不少动物权利保护人士也很担心，说当人和羊的细胞混杂在一起的时候，会形成新的融合细胞，并诞生兼具人类与绵羊特征的混种怪兽，这边说着哈喽，那边拿脚顶你。哎，对此赞加尼教授解释了，说从目前的观察来看呢，研究人员没有发现混种绵羊表现出除绵羊以外的其他动物的行为。赞加尼教授，你不要忘了，人类是具有隐藏的这种特性的。下一节，沈阳市九州医院泌尿专业、男科专业、妇科专业、不孕不育专业，电话024-2283-4-6，地址沈阳北站惠公广场南50米。沈阳市九州医院泌尿专业、男科专业、妇科专业、不孕不育专业，
电话024-2283-46，地址沈阳北站惠公广场南50米。你是我的美，呵护女人花，健康你我他。沈阳市爱心女子医院妇科24小时妇科热线024-2283-7999，2283-1888，地址辽宁日报社斜对过。冯巩牛群的小偷公司听过吧？那还有什么计划生育科、保卫科的啊？这相声当时听着挺逗乐。谁想到真就有个现实版本的。前几天这个天津交警截获了一辆桑塔纳轿车，一查哟呵，发现这车是被盗车辆，顺藤摸瓜，前前后后抓了11个犯罪嫌疑人啊！一审讯那可了不得，这是一个臭名昭著的偷车帮，这个团伙已经形成正规的公司化的管理模式，公司的上层领导有老总、常务副总、副总，下分技术部、财务部、销售部，再往下分有桑塔纳、夏利部等等。公司的员工各司其职，盗窃销赃后金钱全都返还给财务部，由老总统一支配。高层领导们为了将产业做大做强啊，做一个百年产业老字号啊，甚至提出了医疗救助和失业救济的概念。那公司的员工如果因为参与斗殴事件啊，或者因为偷车受伤了，公司将报销医药费。如果员工被警方盯上了，不得不暂时避避风头，公司将为他们发失业救济金。这比一般单位都够意思啊。这警方最后把全部38名犯罪嫌疑人都抓住了，他们偷了上100辆轿车，目前呢要追回来的是15辆，其余的也在追缴当中。有借头脑干点嘛不好啊啊。一般呢这袋鼠都是土黄色的，所以呢纯白色的袋鼠就成了明星了。今天咱就去看看浑身雪白的白袋鼠。那那那开春了，天气也越来越暖和了，重庆动物园里的明星白袋鼠也抱着自己的宝宝出来遛弯了。这种白袋鼠原产于澳大利亚，全世界只有1000多只，这娘俩呢就占了全家族的5%，金贵。因为知道自己的身价，当妈的带着孩子出来自然就要小心极了。如果宝宝真想从妈妈的育儿袋里出来逛，那还得等上半年啊！也只有那个时候咱才能知道这个袋鼠宝宝究竟他是男还是女。